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现在来补录第二课神奇生日礼物音效如何汇录。老师用5年16班这个作品，虽然没有这个班，老师用这个做示范教学。好，老师先让大家看第二课作品做出来应该有的效果是这样。好，在按这个生日礼物的时候，生日礼物旁左边、右边2个配角，还有上面的这个横幅都会动。然后生日礼物会提醒我们，请按我们就按下去。这时候会播放背景音乐《生日快乐歌》，然后会弹出4个蛋糕类别其中一个。好，那我切换到程式页面，那老师假装我就把背景程式的那个音效拿掉，音效拿掉。丢掉之前，先看一下，原来是这个礼盒被点的时候会播生日快乐这个，播完就会停止所有的效果。好，现在老师就把这个积木丢掉。那这样我们如果储存起来，现在执行它，配角都会动，但是点按下去会弹出蛋糕，但是没有背景音乐。那这时候怎么做？我们刚才丢掉前还记得就是类似要用这个当角色被点，所以到这橘子色上面淡橘子色的这里，当这个角色被点的时候，要有生日快乐的音效。那我们点音效，原本这个音效是没有的，我把它删掉那怎么放进来？要用传上去的，上传背景音效因为这个是从外部放进来，所以这个不对。我们直接点它本身，找到 B 开头 birthday， 用右边卷轴卷一下，找到 B 开头 birthday birthday， 这 C 开头了，上去 birthday 在哪个地方呢？因为老师家的萤幕比较宽所以 birthday 在这里找到 birthday， 点到它，然后这样选到它就已经有在这了。那点旁边的程式，好，这时候就可以把当角色被点的时候，那我们选取这个播放 birthday 一直到结束。那课本有提醒我们，有时候会残留之前的声音音效，所以在摆放这个 birthday 之前，要先把之前的音效，它是停播，课本是用停播啦，其实也可以用声音效果清除掉。好，那我们就按照课本教的停播所有所有音效，然后再接着播这个，直到结束。结束后停止所有的程式，停止全部，这样子。好，我们再来试试看储存。好，按暂停，重新执行。好，请按这个生日礼物按下去，这时候就有背景的生日快乐歌了，弹出一个蛋糕。好，生日快乐歌播完，就所有程式停止了。好，这就是老师补之前没有录到音效怎么放进来。好，希望同学能够看得懂。好，谢谢大家。